此生不再见长安。第1章，他凯旋归来，忘了我的名字。大漠的风沙吹了3年，终于吹来了郑国将军萧衍凯旋的消息。那3年里，长安城的梧桐叶黄了又绿，朱雀大街的鼓声响了又歇，而我沈清舟只在沈家那座日渐空荡的院落里，守着一盏不灭的命锁灯。灯先燃的是我的血，灯油熬的是我的寿。南疆秘书记载，以半身精血为饮，10年阳寿为祭，可换命格逆转，死局得生。代价是施术者将被所救之人彻底遗忘，因果断绝，恩仇两清。我以为他会回来，哪怕披荆斩棘，哪怕铁甲生锈。可他回来的那天，长安城红绸铺地，万人空巷，金吾卫开道，教坊司奏着破阵乐，百姓跪伏两侧，高呼郑国将军万岁。我穿着3年前他临走时亲手为我选的青衫，站在人群最末端，衣袖已宽了3寸，腕骨突出的能看见青筋，肺里的痼疾随住秋风隐隐作痛。当我挺直了背，只想让他第一眼就能看见我。马蹄声近了，银甲亮的刺眼，玄色披风在风中翻卷。他坐在高头大马上，眉骨更高了，轮廓被塞外风沙雕琢得如刀似剑。可他的身边坐着名门千金林婉儿，她穿着正红色簇金凤凰襦裙，头戴赤金步摇，笑盈盈的替他理了理披风的系带。那是定亲时才有的亲昵。那是谁？萧衍的目光漫不经心地扫过人群，在我身上停留了不到1秒。那一眼里没有惊讶，没有恍然，只有陌生的疏离。他转头问身旁的副将，语气平淡的像在问路边的一棵草。副将脸色骤变，膝盖一软，支支吾吾，回将军，那是沈家的小姐沈清舟。萧衍皱眉，唇角勾起一抹极冷的弧度。沈家那个曾与我退婚，又在战事吃紧时变卖家产，举足消失的沈清舟。我心头猛地一颤，指甲深深掐进掌心，鲜血顺住指缝渗出，染红了青衫的袖口。他忘了永昌3年冬，边关粮草断绝，30万将士冻死饿死者过半。是沈家变卖了73间铺子，3座庄园，祖传的玉矿，换来的粮车冒着风雪开赴雁门关。他忘了他在狼居胥山外被毒箭贯穿胸膛，是我跪在寒山寺的佛前3天3夜，膝盖冻得失去知觉，以命锁灯燃尽半身血脉，换得阎王殿前的一线生机。他更忘了，他临行那夜握着我的手说，清舟，等我凯旋，必以10里红妆迎你过门。阿衍，别为不相干的人动气。林婉儿娇笑着挽住他的手臂，指尖有意无意地摩挲着他腕上的护甲。战火刚息，将军还需休养。沈家的事，大理寺自有公断。萧衍低头看他，眼神瞬间柔和下来，那温柔曾是我夜夜梦回的暖光，如今却像冰锥般扎进心口。好，听你的。那一刻，风停了，鼓乐声远了，我只听见命锁灯在胸腔里发出细微的碎裂声。骤成了，他活，我被遗忘，因果已断，恩仇两清。我缓缓松开手，血珠滴落在青石板上，像结了3年前他为我簪上那只白玉步摇时不慎划破的指尖。原来有些东西从一开始就注定了要碎。第2章，退婚书与绝命书。萧衍回京的第3日，沈府接到了郑国将军府的帖子，不是请帖，是退婚书。大红的缎面，洒金的蝇头小楷，措辞文雅得体，男婚女嫁，各凭父母之命。昔年2家缔结秦晋之好，今沈氏女得荣有亏，不堪匹配，自请退婚，两姓永无纠葛，特立此书。我跪在祠堂里，把这封退婚书看了3遍。沈家的列祖列宗牌位静默地立在上方，香烟袅袅，像是在替我叹息。娘亲的牌位在最右边，她走的那年我才12岁，
临终前拉着我的手说，周儿，沈家的女儿，可以输，不可以跪。可我这一生早就跪过了，跪在佛前替他求命，跪在雪地里送粮车出城，跪在病榻前咳出血来也不敢倒下，因为我怕我死了，就没有人替他守着那盏命锁灯。小姐，贴身侍女清河跪在身后，眼眶红得像兔子。将军他是不是真的把您往前进了？我把退婚书整整齐齐地折好，压在香炉底下。不是往前进了，我轻轻说，是因果断了。在他命格被逆转的那一刻，所有与我相关的记忆都被天道抹去了。他记得沈家，记得退婚，记得所有旁观者能看到的事，唯独不记得我爱过他，他爱过我。清河的眼泪终于掉下来。那你为什么不告诉他？为什么不让他记起来？你为他做了那么多，他凭什么？凭什么一转身就娶了别人？告诉他，他也不会信。我咳嗽了几声，用帕子掩住唇，帕子上绽开一朵暗红的花。因果已断，在他眼中，我不过是个攀附权贵、见风使舵的薄情女子。我去说，只会让他更厌恶我。那您就这么认了？我没有回答，因为我不知道该怎么回答。认与不认，结局都已经写好了。从我点燃命锁灯的那一刻起，我就知道他会活，我会死，他会忘记，我会记得。这是一笔交易，很公平。只是我没想到他会忘得这样彻底，这样决绝。就好像那3年，我一个人演了一场无人观看的戏，台上肝肠寸断，台下空无一人。第3章，最后的10里红妆。退婚的消息传遍了长安城。茶楼酒肆里，说书人添油加醋的讲着沈家小姐如何贪慕虚荣，如何在萧衍出征后勾搭富商，如何变卖家产私讨，如今东窗事发，被郑国将军一纸休书打回原形。没有人知道那些变卖的家产换成了边关30万将士的棉衣和粮草。没有人知道那所谓的勾搭的富商是沈家世代往来的粮商，每一笔银子都清清楚楚地记在账上，流向只有一个院门关。更没有人知道沈家举族消失，是因为沈老爷得知女儿以命换命后，一夜白头，带着族人云走南疆，只为寻找解除命锁之术的反噬之法。他们都走了，只有我留在长安，因为萧衍说等他凯旋，要以10里红妆引我过门。我信了，所以我等，哪怕他忘了，我也要守着这个约定，守到最后一刻。萧衍和林婉儿的大婚定在9月初9，重阳佳节，一嫁娶，一出行，一纳采，满长安都在议论这场婚礼有多盛大。郑国将军府的红绸从朱雀大街铺到将军府门口，10里不止，18里有余。林家的嫁妆128台，每一台都沉甸甸的压着红木箱子，箱子上贴着金箔剪的双喜字。将军府摆了3天流水席，全长安的百姓都可以去吃，不要钱。我没有去吃，我在沈府最后那间没有被查封的偏院里，翻出了压在箱底的那件嫁衣，那是萧衍出征前找人做的。他说，青州，等我回来，我要看你穿上这件衣裳，做全长安最美的新娘。嫁衣是大红的，金线绣着鸳鸯戏水，领口缀着一圈细碎的珍珠。我试过一次，在空无一人的房间里，对住铜镜转了一圈，裙摆散开，像一朵盛开的芍药。那时候我还在笑，现在嫁衣挂在那里，像我早该入土的心。大婚前一夜，我咳了一整夜，清河守着我，眼睛哭得肿成了核桃。他求我去找萧衍，求我哪怕只是把命锁灯拿给他看，让他想起哪怕一丁点。我只是摇头。清河，你知道命锁灯为什么要以施术者的血为引吗？我靠在床头，声音轻得像风，因为这盏灯就是我的命。灯在，我苟延残喘；灯灭，我魂飞魄散。而他记忆中所有与我有关的部分，
都藏在这盏灯里。灯灭的那一天，他会想起一切。清河愣住了。那你为什么不？因为灯灭的时候，就是我死的时候。我笑了笑，伸手摸了摸床头那盏悠悠燃着的命锁灯，灯火在我指尖跳动，像一只垂死的萤火虫。他想起一切的那一天，就是我再也看不到他的那一天。所以我轻声说，就让他忘着吧，不知道就不会痛苦，不痛苦就可以好好活着。窗外传来远处将军府的鼓乐声，那是大婚前一夜的暖房酒，热闹的像是又把整个长安城都掀翻。我闭上眼睛，跟住那鼓乐声，轻轻哼起了一首歌谣，那是萧衍教我的边关的军歌，粗犷又悲凉。他说每次唱这首歌，就会想起家，想起长安，想起等他回去的人。将军百战死，壮士10年归，归来见天子，天子坐明堂。我哼着哼着，声音越来越小，越来越轻，最后消散在漫天的红绸和鼓乐声中。第4章，大婚之日9月初9，天还没亮，长安城就醒了。将军府的喜乐从卯时就开始吹，唢呐声高亢的像要把天捅个窟窿。百姓们挤在朱雀大街两侧，伸长了脖子等着看新娘子。我没有去，我坐在神府空荡荡的院子里，面前摆着一壶酒，2个杯子，酒是萧衍最爱喝的竹叶青，杯子是他从边关带回来的那对，说是少数民族的手工银杯，一个刻着龙，一个刻着凤。他说龙是他，凤是我。我把龙纹杯斟满，放在对面。萧衍，我端起凤纹杯，对着空无一人的对面，轻声说，敬你新婚之喜。酒入喉，辛辣的像刀子，割得我眼泪直流。我不知道是因为酒太烈，还是因为肺里的病太重，还是因为别的什么。第2杯，萧衍，敬你平安归来。第3杯，萧衍，敬你此生再不相欠。3杯酒下肚，我开始咳得很厉害，像是要把5脏6腑都咳出来。清河冲进来的时候，我已经伏在桌上，血顺着嘴角淌下来，滴在那件嫁衣上，红得像朱砂。小姐，小姐，清河的声音尖锐的几乎撕裂。我去找将军，我这就去找将军。清河，我叫住他，声音很轻，但很稳。不要去，今天是他大喜的日子，不要去给他添晦气，可您要死了。我知道。我抬起头，看着清河，露出一个很淡很淡的笑，所以我才说不要去，让他高高兴兴的成亲，让他安安稳稳的过完这一天。有什么事明天再说。明天？可我还有明天吗？远处传来了鞭炮声，噼里啪啦的，震得屋梁上的灰尘簌簌往下掉。紧接住是百姓的欢呼声，一浪高过一浪，像是在庆祝一个盛大的节日。我知道那是什么，那是新娘子到了将军府门口，萧衍要踢轿门了。我闭上眼睛，想象着那个画面，她穿着大红的蟒袍，腰佩白玉，眉目如画，她会笑着伸出手，把新娘子从花轿里牵出来，她会牵着她走过长长的红毯，走过3进3出的院落，走过贴满双喜字的回廊。他会拜堂，1拜天地，2拜高堂，夫妻对拜，然后他会掀起他的盖头，在满堂宾客的欢呼声中看见他的脸。那张脸不是我的。我在院子里坐了很久，久到鞭炮声停了，久到鼓乐声歇了，久到长安城的喧嚣像潮水一样退去，只剩下夜风穿过空荡荡的屋舍，发出呜呜的声响，像是在哭。命锁灯的光越来越暗了，我知道我的时候到了。我撑着最后一口气，铺开一张宣纸，提起笔，蘸了墨，手抖得厉害，字歪歪扭扭的，但我还是很认真的写完了。写完最后一个字，我把笔放下，靠在椅背上，
仰头看着头顶那片被长安城的灯火映得发红的天空。萧衍，你知道吗？长安城的月亮没有边关的圆，可长安城的月亮比边关的温柔。我以前总是在想，等我们成亲了，我要和你一起坐在屋顶上看月亮，你要给我讲边关的故事，讲大漠的风沙，讲祁连山的雪，讲那些你一个人在外头想家想我的时候。后来我等不到了，没关系，月亮还在，你只要偶尔抬头看一眼，就会发现那上面有我。第5章，他说沈清舟是谁？萧衍是在大婚后的第3天看到那封信的。那天他送走最后一批贺客，回到书房，准备处理堆积如山的军务。书案上放着一个没有署名的信封，纸张粗糙，和将军府用的诚心堂纸截然不同。他本想让下人扔掉，不知为什么鬼使神差地拆开了。信纸上只有寥寥数行字，字迹颤抖，像是一个垂死之人用尽最后的力气写下的。阿衍，见字如晤，等你看到这封信的时候，我大概已经不在人世了。不要难过，这是我自己选的路。从点亮命锁灯的那一刻起，我就知道会有这一天，我不后悔。如果有来生，我还是会这样选，因为你是萧衍，是那个在雁门关外以一敌百的萧衍，是那个说要让我做全长安最幸福的新娘的萧衍。你值得活着，值得被记得，值得拥有这世上一切美好的东西。可惜，给你好东西的那个人，不能是我了。命锁灯灭的时候，你会想起一切。那时候，请你不要自责，不要痛苦，不要觉得对不起我，因为你所经历的一切，你所做出的每一个选择，都不是你的错，是因果，是天道，是命运。我唯一遗憾的是没有来得及穿那件嫁衣给你看，但我穿过了。在梦里，在你出征的那个晚上，我穿着它，在月光下转了好几圈。那时候我就在想，萧衍要是看到了，一定会说我好看。阿衍，你现在觉得我好看吗？好了，不写了，手抖得厉害，再写下去就成鬼画符了。最后一句话，萧衍，我爱你，从头到尾，从生到死，从相遇的那一刻到再也看不见你的那一天。此生不再见长安，来世愿做长安花。沈清舟，绝笔。萧衍拿着那封信，手指在微微发抖，他不知道自己为什么会抖。他明明不认识这个叫沈清舟的女人，他对她的所有印象都来自大理寺的卷宗，退婚，变卖家产，私逃，一个贪慕虚荣的浅薄女子。可为什么他的眼眶在发烫？为什么他的心像是被一只无形的手狠狠攥住，疼得喘不过气？来人，他的声音沙哑的不像自己的，去查沈清舟这个人，所有的一切事无巨细我都要知道。将军，大理寺的卷宗已经。不要大理寺的卷宗。萧衍猛地一拍桌案，砚台跳起来，墨汁溅了一桌。我要真相，我要他这3年，不，这辈子所有的真相。副将吓得连滚带爬的出去了。萧衍颓然跌坐回椅子上，低头看着那封信，目光落在最后一行字上，此生不再见长安，来世愿做长安花。安花，他忽然想起来，很多年前有人对他说过一句话，那个人说，阿衍，你知道长安为什么叫长安吗？因为久久平平安安。我希望你每次出征都能平平安安的回来，我会一直在长安等你。那个人是谁？他拼命的想，想得头痛欲裂，想得眼前一阵阵发黑，可那个人的脸就像隔着一层厚厚的纱，怎么都看不清。他只记得那个人笑起来的时候，左边有一个酒窝，只记得那个人说话的时候声音很轻很软，像春天的风，只记得那个人站在沈府门口送他出征的那个晚上，月光落在他肩上，美得像一幅画。然后脑海中忽然炸开一道白光，
命锁灯灭了。第6章，来世愿做长安花。萧衍赶到沈府的时候，天已经快黑了。那座曾经富丽堂皇的宅邸，如今破败的像一座坟墓，门上的漆斑驳脱落，台阶上长满了青苔。偏院里亮着一盏昏黄的灯，灯光透过纸窗，在地上投下一个模糊的光圈。他推开门，屋子里很安静，安静的能听见蜡烛燃烧时细微的滋滋声。沈清舟靠在椅背上，闭着眼睛，像是睡着了。他穿着一件大红的嫁衣，嫁衣很旧了，金线已经暗淡，珍珠也掉了几颗，可穿在他身上依然好看的不像话。他的嘴角挂着一丝浅浅的笑，像是终于等到了什么盼望已久的东西。床头放着一盏灯，那盏灯的灯芯已经熄了，只剩最后一缕青烟袅袅升起，散在空气里，无声无息。萧衍跪在他面前，伸出手，轻轻碰了碰他的脸，冰凉的。那一瞬间，所有的记忆像决堤的洪水一样涌回来。他记起来了，记起沈家变卖家产送粮草的那个冬天，粮车被积雪困在山谷里，是他带着族人一代一代的把粮食扛过雪山。他的脚趾冻掉了3根，从此走路微跛，可他从不在他面前露出痛苦的神色。记起他被毒箭射穿胸膛的那个夜晚，军医说无药可医，是他跪在佛前3天3夜以命换命。他出来的时候，膝盖已经废了，嘴唇前列出血，可他笑着对他说，阿爷，没事了，你不会死了。记起他出征的那个晚上，他穿着这件嫁衣，在月光下转圈给他看，他笑话他像一只胖企鹅，他就追着他打，2个人笑闹着滚进花丛里，沾了一身的露水和花瓣。记起他说，阿爷，你要早点回来，我等不了太久。他当时没听懂，现在他懂了。他跪在那里，抱着他已经冰冷的身体，像一个被遗弃在荒野的孩子，发出低沉而破碎的哭声。青州，青州，对不起，对不起。可没有人回答他，只有风吹过空荡荡的院子，吹动那盏已经熄灭的命锁灯，发出细微的像是叹息的声音。3天后，萧衍亲手将沈清舟葬在了长安城外最高的那座山上，墓碑是他亲自写的，只有1句话，无期沈氏青州之墓，旁边还有一行小字，来世愿做长安花。他在墓前坐了一整夜，喝了一整壶竹叶青。他对他说了很多话，说这3年在边关的事，说他其实在回长安的路上就隐约觉得有什么不对，说他看到林婉儿的时候心里想的全是另一个模糊的影子，说他大婚那天喝交杯酒的时候莫名掉了眼泪，说他不知道为什么，就是觉得很难过。青州，他靠在墓碑上，仰头看着天上的月亮，轻声说，你说来世要做长安花，那我就在长安种满花，种到你愿意开在我面前的那一天。风吹过来，带着桂花清甜的香气，他恍惚间听见一个声音，很轻很软，像春天的风，阿爷，我一直在长安，从来没有离开过。他猛地睁开眼睛，四下寂静，只有风声和虫鸣。他低下头，看见墓碑前的石缝里，不知什么时候开出了一朵小小的白色的花。全文完。